离开介休，我们向30公里开外的平遥出發。晚上到了以後，同樣是點個外賣休整一晚。第二天一早，狠狠地在平遙逛個夠。我在平遙的一天。平遙的一天好忙哦。我們從上西門進城，沿路拒絕了所有電瓶車的熱情邀約。古城再大，咱也走着細看。哪怕全程都在鋪管網，還在修路，一路塵土飛揚的。城牆有不少還在修繕的段落，不知道是不是去年11暴雨坍塌的部分。路兩旁的民居，有的精緻，有的樸素。遇到合眼緣的，我們就駐足多看幾眼。在沿廊下聊天的爺爺奶奶說，好東西都在前面了，用手往東面指了指。我們笑笑，心想這老祠堂也挺好的。現在回想，估計是我們擋着他們視線了，還是妨礙他們聊天了，讓我們趕緊逛景點去呢。向東走，我們先看了迎賓門和瓮城。南大街在修路，於是我們接着往東，看了文廟，被金代大殿吸引，逛了許久。出來就餓了，簡單的吃了碗油潑麵，真香。老闆娘看我熱，還送了我一把扇子，可謂救我一命。吃飽，接着逛了緊挨着文廟的城隍廟，對於看佛寺道觀更多的我來說，很開眼界。接着就到了士樓，天真的以為士樓只是個打卡點，沒想到出乎意料的精緻。繼續往東北方向走，想去看看清虛觀，沒成想冇門釘啊，有點累又有點氣餒，而且已經走到下東門了，就索性出城去看慈相寺。沒開2度，要冇門釘啊！於是決定去一個肯定開門，而且我看了肯定高興的地方——鎮國寺。上次來平遙是去年11大雨的時候，雨中的萬佛殿格外靜穆。這一次，豔陽下的萬佛殿分外舒展，還看到了上次沒有開放的娘娘殿，心滿意足。心情舒暢了不少，就開始糾結是2次打卡雙林寺呢，還是回古城去看沒看過的縣衙。最終決定升堂，也是到了縣衙才知道，原來還分大堂、二堂，長了不少知識。下午5點，古城裡的景點開放時間都結束了，天還大亮，於是我們再次出城，奔向了前一天在介休沒看成的太和岩牌樓。這一天看着跑起來沒什麼規律，但也安排得滿滿當當，看了好多精品。平遙裡的古建都值得細品，下周開始我們逐一來看吧。